好，大家好，那我们今天要开箱微星的笔电哈。那笔电的型号是这个 Cyberg 15A13UDX。好，那这一台它的特色是它是 i7 的 CPU，那它的固态硬碟原装有 1TB，可是它的缺点就是它搭载的记忆体比较偏小，那还有它的显卡只有3050这样子。但是相对它也是便宜的机种啦哈。那客人这边是决定说把原厂的记忆体给拔掉，换成这种记忆体，容量大一点，16G 2条，总共32G。那原本的记忆体我们会拔掉，然后请客人就是看要怎么处理，看是要卖掉呢，还是说自己有其他的周边设备可以用，因为这台笔电是他指定的啦。OK， 好，那话不多说，我们就直接打开哈。好，我们先把纸箱拿出来。那这台一样，它没有包包，没有滑鼠。那如果你有包包跟滑鼠的客人，可能有那个需要的人，可能就是要另外再加买这样哦。好，一样，这个很重，要小心一点。好，先把笔电本体拿出来放旁边哦。OK， 那我们可以看到这边说明书没有配件，好，然后这边它的变压器，我们看一下，这边变压器一样是全光电能做的哦。那这边是20伏特6安培120瓦的变压器，好，那它这边用的头是米老鼠的。好 ，OK， 那这边就都先给它放旁边。好，纸盒子我们先放旁边放好后，我们再把笔电就是看一下它的 I/O， 基本上跟之前开箱的差不多啦，因为它们都是同一个构型，但是它只是差在说它的 CPU 变成了13代。好，那我们可以看到这边就是比较透明感的现代化设计啦哈。它这边就是充电的孔，然后 RJ45 HDMI Type C Type A。好，那我们看另外一边，这边是防盗锁，好，那这边是 Type A， 然后耳机麦克风。好 ，OK， 那我们找个东西把它垫起来，然后就是把记忆体给装上去。好，那我们现在就把那个里面的螺丝都拆掉哈，把我们的记忆体给装上去。那记得哈，就是你要做任何动作之前，一定都是把电池拔掉。但是因为这个是新出的机器，它目前电池是没有电的，所以我们这样直接装是没有问题的。但如果说你今天是已经充过电的笔电，你一定要把电池给拔掉。OK， 好，那我们就直接开始咯。好，那我们就可以看得到它里面的设计大概就是这个样子。那这边就是它的那个 M2 固态硬碟。那我们记忆体要扩充的话是在这个位置，这个位置。它的 M2 Wi。好，那我们现在就是已经都把记忆体什么的都换上去了。好，那这个笔电呢，他们之前都是会有这个盖子的设计。好，那你必须要先把这边的胶带给撕开，缓慢的把它弄起来，就可以把这个盖子给就是弄起来这样子。好，那我们现在记忆体就是2个插槽都把它补成16G 2条，这样总共 total 的记忆体就32G。好，那原本的记忆体客人就是希望我帮他处理掉这样子。好，那我会再想办法帮他，就是看要怎么处理掉，然后变一些陷阱让他回血。好，那我们等一下就把这个盖子给盖上。好，那进系统把所有软体更新到最新。好，那我们就可以用黑猫宅急便寄出去了。好，那我们现在就直接弄哈。好，花了一点时间，我们就把这台电脑的软体都更新到最新了。好，那我们这边可以看一下，这边我们的 CPU， 它搭载的是 i7 13700H， 那尾数这个 H 呢，代表的是高效能。那
那记忆体的部分我们升级成16G 2条嘛，好32G。那这边固态硬碟是 1TB 的，好，那这边显卡是3050 6G。好，那这颗 CPU 呢，它是6颗大核心配8颗小核心。那6颗大核心它是可以弄双执行序，所以就是6乘2等于12，然后再加上8，所以这边我们就看到逻辑核心数是20。好，那实体的核心就是6颗大核心加8颗小核心，总共就是14。好，原则上这一台的定位呢，它比较偏向就是多工。哦，那还有一些轻度游戏啦，它这个3050还是可以玩一些 Steam 的游戏，只是说效能可能就是没有办法跟60或70以上的显卡做比较这样子。好，那它的用途呢，就是开模拟器哦，多开啊什么的，用这一颗 CPU 是 OK 跑得动的。哦，所以这一台电脑啊，它 CPU 跟显卡本身会去抢那个功耗嘛，那它就是把那个显卡的等级降比较低。然后把 CPU 的等级给拉上来，对，所以它的用途呢就没有办法就是做到很全面的游戏机，它就主要偏重于说是 CPU 的多工这样子。好，所以如果说你要让它拿来推游戏，其实会有一点点勉强啦。虽然能玩啦，可是可能那个效果就是看消费者自己能不能接受啦。调低都还是可以玩一些大作啦。好 ，OK， 好，那原则上这个电脑都弄得差不多了，那我们也差不多就是先打包，好，那明天我们就用黑猫宅急便把它寄出。好，那今天影片就先这样咯，拜拜。